大风刮草垛都是咱的祸哈，大海又炒腿吧，咱这小家家又在赶海喽。哇，这天哪，一只海兔子，大海兔大一叫大乌子哈，好像被晒晕了都。这是下雨点不一般的，你看一大一小这前刀啊，长得有点怪怪的哈。好了，一个咱不要了，拜拜了你嘞。这是条大货，黑头鱼，黑头黑头吃喝不愁，嘿嘿，那一抓它翅膀都立起来了，我的个天哪！哇，喂，是不是我八哥呀？人狠爪子多哈，嘿，喜欢湖北的朋友们哈，咱们一会儿直播了，直播更精彩。